下班了，最近你好像很忙。今天医院事情有点多，没来得及回复你，不好意思，你别生气。我不生气，累不累？没出什么事吧？我还好，没事儿。罗婉，要是有什么不开心的事情，要告诉我。真没事儿。 嗯，我现在正在小公园吃汉堡呢，今天的汉堡特别好吃，还有一款新出的薯条，也很好吃。等你回来，我们一起去。你在干嘛？你在长椅别动，等着。等着？哎，神初不会回来了吧？他这么忙。

爱上你，这生活像是一场闹剧。好天气忽然下起暴风雨，哦，总有太多太多不可思议，比如爱上你，爱你，明明是讨厌。 给你的礼物。你在医院总得洗手，给你准备了护手霜，不知道你喜欢什么牌子的，所以能看到的我都买了，都是没有什么香味的。继续跟着灯走，第七棵树下有你的礼物。 你在医院一天不是站着就是到处走，换上这双鞋吧，不要嫌弃它的长相。我希望你能穿的舒服一点。我很喜欢，还有吗？往左走二十步看看。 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六、十七、十八、十九、二十。不要总是吃快餐。 还是热的，你真的在附近吗？人车，我看见你了。你真的？婉婉、呃嗯，是我们。怎么是你们啊？呃。 这还不是怪你吗？仁叔给你买了礼物，一直找不到机会告诉你，又担心你出什么事，所以只能拜托我们两个过来给你准备惊喜，让你开心一下。怎么样？喜不喜欢？其实这些都还好，最费劲的就是那磨豆浆啊。我当时见仁叔磨豆浆，跟做实验似的，什么水和豆子的比例啊，糖的比例啊，各种研究上市。 哎，然后我的眼睛告诉我会了。等我这次帮人出磨豆浆的时候，我的手告诉我我根本就不会，呵呵到最后都没磨出来，只能给你买了粉饼铛。哎呀、哎，你别说了、哎。原来我喝的，一直都不是买的，是他亲手磨的豆浆。啊，哎妈妈，爸爸。 你能当不知道吗？我可不想背上出卖兄弟的罪名啊！嗯，谢谢你们。嗨 <Hi>。嗯